时间过真紧呢，已经6月份啊。哎呀，年都要过一半，天气嘛开始要热啊。对啦，年拢过一半啊，你无讲我拢无想到啊。讲到6月份吼，是真侪学生毕业的时间呐。嘿呀，安娜，你敢是搁要唱歌？青青好手，把那莲雾往来四月拢有。哦，我有听阮阿母唱过哦。恁阿母？嘿啊，听讲是有真侪版本啊，我毋知恁老母唱的敢有共款啊。哦，我看电影有迄什么猪脚卤卵啊、烟肠米粉大肠拢出来啊。那敢有真假白？无，那有遮好笑的啦。嘿啊，而且佫有查着一条歌，或者你家己查落来，调查咩？哦，查着一条歌是查还是查？查吧。哎呀，咱可要去用投诉啊！到底是查还是查？阮等下再甲你讲吼。一条歌，嘿啊，伊个歌名或者水果共和国，共和国，是施文彬唱的，阿彬啊唱的啦。嘿啊，内面嘛有这个旋律咯。是哦，啊无你敢要唱一个？我今仔时间无够，先来开场。袂啦，我替你算时间啊，超过15秒我就甲你画停。哦，我唱了歹听，无负责咯。现场的听众朋友歹势吼，恁大家小可忍耐一下哦。好，我来请者。莫紧张，才开始。青青小树，巴拉莲雾，往来四季拢有。嘿嘿，文旦敬酒，山影灵歌，拢是咱的历史。嘿嘿。杨桃枝梢咧梦，解读莫过照顾小路。差不多，我听袂出来都有枝梢，我听甲两个拢伫扫。哇好啊，歌手了嘛是甲大家讲咱的主题吼，咱听就知影吼，今日的主题就是要来讲甲毕业相关的啦。无错，规章好好啊。好啦，先开场啦，好啦。大家好，这是公司台内开的 Podcast 节目，来听黑白边。咱的节目会透过对话来了解一寡生活上会讲到的台语词，也个甲观众朋友写批用台语念出来。白边啊，哈，我感觉最近网友写批来的人真的是愈来愈少啊呢。嘿啊，我嘛安尼感觉。是安怎咧？到底是安怎咧？恁大家敢拢伫考试？可能大家咧无用啦。线顶教学毋是有即个时间会当去厝里佚佗，当拢真认真咧上课，好无卖闹。毋是大家拢甲我共款了。唉，无紧啊，但是咱今仔日嘛是有想办法，甲即个批生出来啊。是啊，我甲你讲，等下第一张批吼是阮我细汉的时阵听过的故事。是哦，嘿，是阮即八兄弟，华语堂哥啦，嘿啦，伊国小发生的代志。是啊，我都有去问伊即个故事啊，代笔给写出来。哦，你去电调就对啊，电影调查啊，就是伊拍电话甲问啊，伊安尼口述历史，你甲即个口述历史记录落来安尼，无错。有够伟大啦！是无？我有认真无？有够认真，安尼以后全部都交互你啊！我还是开始念批好啊。第一张批是桃园的阿君写来的，两位小编好，看到6月主题是毕业，虽然这个事已经离我真远啊，不过嘛，互我想起难忘的往事。时间会记得是我国小的毕业典礼，不知影什么原因。伫阮迄届暗时才举办毕业典礼，而且佫会伫学校过暝。一开始听到，虽然感觉怪怪，毋过一方面阮嘛真期待讲，会甲即时有啥物无共。总算是等到典礼迄天，算好时间就出发来去学校。学校有替阮准备暗顿，会当甲厝内人做伙食。办伫暗时的好处就是家长大部分拢会当来参加。典礼伫户外举办，因为时间伤远，我嘛袂记得定数，
敢若会记得咧唱毕业歌的时阵，原本唱甲好好的，结果听到有同学开始哭，规个气氛比较足感伤，连我的目屎嘛忍袂牢，最后就大声喊出来。阮一群学生甲老师做伙冒咧哭，即马想起来，拢会互相笑歌。明明国中就会见面，毋知影当年是咧哭啥。歌唱完啊，学弟学妹有准备表演互阮看，唱歌跳舞非常热烈。学校嘛有起营会，大家坐伫涂骹，哪开讲哪看表演。毕业典礼正式结束了后，差不多准备要困啊。大家转去到家己的教室，一排一排倒伫涂骹，因为是头一摆困伫学校，哪像是校外教学出来耍，根本就欢喜甲困袂去。会记得一直到3、4点才困去。当我准备要困的时阵，却听到奇怪的声音，有一个查某同学雄雄爬起来，开始咧教室四界行，而且哪行喙毋知搁咧念啥。大家看甲拢惊甲要死，差不多有5分钟的时间，加在老师甲伊掠掉，若无伊就要行出教室。阮班阁是伫2楼，可能会发生搁较恐怖的代志。尾仔即位同学就搁继续困伊的，哪像无伊的代志。老师嘛叫大家继续休困，毋过我已经惊甲规个人拢精神起来啊！即件代志一直互我印象真深，记到今嘛。阮迄当阵掠准伊去互歹命刷着，等到大汉受倒转来，可能是梦游病的一种，就无遐尔惊。我咧想，伊本人可能嘛袂记哩啊。我的分享就到这，毋知影两位敢有体验过暗时的毕业典礼，也是有啥物难忘的代志伫毕业典礼发生咧？我是阿君，多谢大家。哎哟，对囡仔来讲，真正是感觉足恐怖啦！哎呀，若是我一年惊甲偷出去教室哦。你拄仔你讲的时阵，我感觉有一个鬼故事的感觉，我就想要偷偷配音的呢。就是大家拢伫遐哭，哎呀，笑讲别子哦啊，国中来个见面啊，来讲听到一个声，这是要配音的。你莫安尼啦，这是要配音的，但是我感觉袂使安尼对写配来的人无尊重啦。我有忍了，我有忍耐。你就忍耐好，是毋是条歌？你就忍耐。好啦，嘛好加在啦，迄老师有甲你，老师有顾咧，所以恁阿君有忍耐啦。是讲你讲有就是像伊安尼有一个难忘的毕业典礼。有哦，我嘛是国小哦。嘿，是发生啥物代志？你国小，你可能无想要听啦，我免讲话。我国小就是我上台领奖啊。哦，我知，你一定是迄传勤啊，对吧？这毋是逐工拢去上课咧。迄一定有诶啦。毋过我是去领迄乡长奖。哎哟，咁遮安尼看袂出来哦。啊，奖品是啥？我较关心奖品啊。英文书典啊，你敢是要爱？就是不怪你印象遮深。啊，甲迄毕业典礼迄工，甲炸甲炸一个石头登去啊！我会记得佫有一个奖嘛是送字典呢，我迄工拢总炸2本登去，炸2粒石头登去。请问你后来敢有使用？无啊，后来都用电子诶，安尼毋就甲捡石头共款？真诶，我炸登去拢要哭啊！资源回收啦，妈妈呢，好歹嘛是我诶奖品。啊无，就是看泡面。好啦，嘛是会使。好啦，代志拢过就过啊，你莫搁伫遐等啊啦，非得吼，遐冻着，我嘛不爱啦。吼，咱继续来两批啊嘿。好，第2批，这是一个查甫的话。第2批是中华阿林写来批。黑白变恁好，时间过真紧，想要到我已经毕业1年啊，毋知影各位毕业生敢有找到家己理想的工课，而且薪水你敢有满意？其实我去年才打硕士毕业，即马回想起来，也是感觉若像昨才发生的代志尔。人吼真正拢会变啊！读册的时阵想要赶紧毕业趁钱，毕业了后却想起读册的时阵当初互相放伴的日子。但是人生就是安尼。会记得我研究所是先办毕业典礼以后才甲论文写了，
迄当阵拄着过年过节时阵，我上讨厌去阮亲戚因兜，因为便出去，就会叫我问讲：你哪未毕业？是安那读遮久？其实我家己嘛知影，我嘛足想要毕业的，但是研究到真济问题也未解决，我搁咧想办法。迄个时阵，亲戚的压力真正是足大的。我嘛无想要去互阮妈操烦，真想要赶紧毕业，赶紧去做兵，安尼才会当赶紧找一份正职，通好替厝里分担，好加在阮姊啊会当体谅，会当了解，毋若代替我去亲戚因兜，嘛好好甲阮妈解说。讲正实的人，有一个人会当体谅家己的心情，真正是足感动的。结果后来，你知影发生什么代志哦？换阮姊也去读研究所，毋知影伊今年伊的论文敢会附的时间来结束。但是无论会附也是袂附，我嘛拢会甲伊支持，就像伊进前支持我安尼共款。但是讲正实的，连我这个专职读研究所的人，除了拜六礼拜去做3工以外，就拢读2年半。阮姊啊，日时有工课，暗时去读书，而且还要准备写论文。若是2年就毕业，真正是足厉害的啦！我知影伊互家己真大的期望，我希望讲好，伊莫互家己伤大的压力，若无我惊去影响到伊的健康。人生就是安尼，行一步算一步，忝啊就休困一下，袂因为安尼就有人感觉你无认真。这句是阮姊啊当初时甲我鼓励的话。即马我嘛想要摕来甲伊鼓励，也佫有要鼓励所有的研究生，希望大家拢会当顺利甲论文完成。若是也未找到题目的人，嘛爱紧开始。其实恁家己的能力甲创意，拢比恁家己想的佫较大。千万毋通看轻恁家己，而且加找同学甲老师开讲，相信恁真紧就会当找到题目。嘛祝福所有的毕业生会当顺利找到工课。安怎我念的啥款？哇！我无想。哇！真正是太感动啊！真是的，真是的。哦，我能感觉像阮小弟大汉啊。真的。后边的弟弟，你敢有在听？恁姊啊，我吼。你讲恁姊啊，带起来。喂！那阮即满遮尔感动去，阮全部拢叫伊拍歹去啊！是安怎我会拢毋知？今仔想怎歌唱大会啊？头前唱一个，2句就好，2句就好。我看你是开场唱无够，若无我搁点一条来你唱。免，我来继续练批。确定哦，无爱搁唱一个。毋免，我来保留我的声音。哦，第3张批是心得的公园写来，有免白白恁好。我要甲大家分享我国小的毕业旅行。伫学生囡仔时代，我上怀念的毕业旅行，就是国小班的，因为迄是我头一摆甲厝邻以外的人困做伙。要出发进前就借机台，去买一对四手啊、新衫、新裤等等。出发迄天前一暗，共款是痛甲困袂去，加当工透早就起床，确认行李、汤仔饼全部拢早有着，就会当出发去学校咯。到学校的时阵，已经有真济同学嘛到啊，连平常时晚晚到的同学嘛准时到。大家一定嘛甲我同款期待。国小的毕业典礼拢会有队伍，就是一寡哥哥姐姐。阮班的队伍是一位哥哥，袂记得叫啥，敢若会记得伊人圆圆、皮肤乌乌，阁真好笑。大家拢爱找伊开讲。点完名，游览车顺利出发。听讲隔壁班有人困过头，家长就爱塞车到休困站，甲大家会合。阁有人是家长对咧参加，可能是无放心囡仔一个人。阮班可能无即种情形，因为我无印象。差不多我中昼就到游乐园啊，真侪刺激的设施，有诶边仔阁有翕相机，会甲人惊吓的表情翕落来。若是想要留做纪念，就甲因讲，因会洗做相片，就会当买来做纪念。有诶会算到淡落落，爱穿号码去算。算到时间差不多，就准备去饭店放行李，食暗顿。摕到饭店锁匙，要入门进前，爱先敲门讲歹势搅了。细汉拢毋知原因，到大汉才知影。暗时是自由活动的时间，大家讲好伫啥人的房间会合。
就是要来算试期的枕头大战。算到长试期，老师就来巡房，大家只好转去个人的房间。隔天继续往南部去，来到屏东的海参馆参观，看试戏表演，行海底隧道，最后伫喷水池甲一只大海翁头前翕相。暗时伫饭店休困，第二天就结束啊。上尾天嘛是安排游乐园，头一摆坐缆车，阮朋友行悬，更硬要坐，规路一直叫要互笑死。等到上车要转去，才开始感觉3天一下啊就过啊。有同学忝甲困规路，互我翕好笑的相片，伊拢毋知。我一直留着，不时就摕出来怀念。上尾天的气氛总是有小可感伤，因为队副哥哥对阮真照顾，要分开嘛真毋甘。互相祝福了后，这段旅行嘛顺利结束啊。因为翕足侪相片，所以互我上难忘。恁的毕业旅行敢有发生趣味的代志？我的分享就到这，感谢。哦，你足感动的吼，嘛足快乐的呢，念到安尼我拢强要哭出来。啊，尾仔就感伤咩？哦，嘿啦，大家做伙出去算是上快乐的啊。尤其是毕业旅行。啊，恁桃园拢安排去倒位？当然嘛是369酸透透。369。嘿啊，啊，就云林迄间啊，新竹迄间啊，南投迄间啊，莫讲烧名，大家知就好。我哪像知影你咧讲啥？啊，恁中华敢有啥物特别？差不多啦，差不多就是定来去云林迄间。国中啊，国校啊，拢会去一遍啊，因为近啊。若是但是拄则就是迄讲完讲的啊，就是恁去大饭店敢有啥物？就是禁区。有哦，啊，像讲完讲的啊，入门进前爱敲门讲，歹势交了。敲门哦，用敲遐大来哦，你等下甲因惊着，毋是叩门哦。叩是安尼呢，敲门是呢。迄个字就念敲咩？你听就没有想讲这来起笑，是咧创啥？一天比一天更较少的录音。哦，除了，通常我敲一个惊着吼，你看摩敲大来咯，人会惊着。除了迄叩门、敲门。好啦，拢会使敲门嘿。除了敲门，还有先爱去迄便所呛水啊，迄个鞋啊，袂当摆伤整齐啊。对，我嘛有听过其他的，像讲就是迄镜若是对面床，你爱甲伊弯起来。啊，佮有讲房间内底袂使伤点睛，而且迄衫毋好伫遐半暝洗衫吊伫迄便所，无诶。对，有人甲你清气，敢有人出去耍会洗衫？歹讲啊，有一个查甫毋是迄内衫澹去喎，因迄就是一空迄细细领迄种诶啊，因就细细的，就是阮同学就有安尼啦。因为你耍诶时阵澹去，伊就无去扎白领啊，伊就是洗啊。我甲伊讲，你半暝有人来甲你清啊。哟，那个恐怖，安尼，请问大家敢有听过啥物禁区哦？请问大家敢有听过啥物禁区会当留话分享，还是写批来哦？嘿啊，你看这念批的时间真正是过足紧的呢。咱两个安尼，伫架棍蒙笑，啊，佮唱歌安尼，时间嘛差不多啊。哦，真的。还是你个想要唱一条啊？免，莫客气啊，拄则有迄，请你将我放袂记。这段我是家己上后壁啦，可能但是网友也袂听到啦。歹势，我无听过。网友你我想少年无听过。但是阮高中的时阵，迄队副哥哥啊，还是就是恁高中有队副？有啊，阮阁有去迄，阁有迄一个迄叫啥营会啊，因个伫遐跳舞啊，队副哥哥做引导的啊，因为高中毕业旅行拢18岁啊对。队副哥哥一个拢比一个伫遐拍工，伫遐电工，我今日还有10个名啊，偷电话。好是哦。有啥物叫吐露的啊？有迄当阵。这敢会使讲？你还记你18岁哦？即个你看，因为18岁才长的代志呢，所以我拢记掉。听众朋友哈，阮今年安尼一年啊，我已经要19岁啊，明年伊就20岁啊，伊宪法北边明年宪法就已经成年啊。是我成年啊，所以你就还蛮成年嘞。你若
所以我咧准备啥物件互你。我本来想讲就是闲话，你若满，你就是诈骗的时阵，就去互关起。你是讲啥物诈骗？咱一刚刚有弄咧诈骗观众朋友啊。我白讲，讲到诈骗，听众朋友敢真正会相信，就是我18岁。听声可能会相信啦。大家好，我是今年18岁的欧贝。啊，袂使安尼像40岁。我是爱豆呢，爱豆是顶礼拜。不，爱豆会笑容。你是第几个爱豆？我是巴肚底爱的迄个豆仔。无好笑。但是重点是大学的时阵，真正有真侪活动呢，像我拄则讲的迄几个啊，暗时啊去倒啊，还是创。你敢有啥物印象较深的？我这1年啊尔呢，我对学校个无遐尼熟讲。啊，1年啊总是有做一寡代志啊。哦，就是迄迎新的活动啦。迎新，我无迎新的，讲真的。啊，你我即摆还袂入学啊。死狗你都会当去参加好无？你已经19岁啊！啊，迎新的时阵，敢有爱注意啥物代志？哦，我会记得阮迄届就是学兄学姐带阮去一个所在啊，办迄敢若露营安尼诶过暝啊，暗时共款有迄营火啊，啊，佮有上经典的迄第我听到上经呢，上经典的迄南无阿弥。那么第一支舞好无？第一支舞，嘿，第一支舞。你毋通一直讲华语，带咱个用倒数。因为我感觉到来讲第一支舞就奇怪啊，台语量词讲一支舞，我邀请你跳一支舞，讲啊，一支，咱会叫日不够。你是毋是毋知我咧唱啥？毋知你咧爽啥？讲啊，一支，讲，有冇记着？听众朋友啊，你若有人知影我咧唱啥吼，写尾来吼，写尾来我不写尾来白边看，互伊知影讲咱咧唱啥。这是即马上流行、上时行、上歹的一条歌。好，好，无要紧，跳舞过来咧。跳舞啊，都是大概查甫1箍，查某1箍安尼围箍啊，啊会轮安尼，所以大概拢甲无共的人跳，所以。查某囡仔甲查某囡仔呢，一人1箍，啊，恁会交男咧跳，所以你会去牵着别个查甫的手。嘿啊，就是拢是查甫甲查某对跳安尼。哈，若是迄个人，我无想要甲牵，会使？袂使，因为大家拢是安尼。啊，一定爱甲牵哦。嘿啊，迄大家袂遐尼熟啊，其实嘛无差啊。有诶伤缘投，我看着会歹势啊，毋敢摸伊的手要安怎？你去边啊啦？啊，我要问讲，敢有听讲，就是迄有人毋是有迄学姐甲学兄，啊，敢有人就是打开始甲学姐学兄袂拄好诶，就是冤家啊，是讲两个人起配面即种。我感觉即种伫迎新可能较歹发生呢。哦，因为迄气氛就会较欢乐安尼。哦，因为你嘛知影讲，我即个人较歹斗阵啊。哦，安尼你也是莫去参加好啊啦。那我今日时到，可能就讲要退学啊。我就是第一个，我是即种代志。哦，安尼听起来嘛真趣味呢。听众朋友，你若有即种，毋是啊，安那？若是叫听众朋友甲迎新的代志讲出来，迎新哦，迄个歌爱念清楚哦，迎。嘿嘿，迎新的代志讲出来，就无符合咱6月份的主题啊。啊，毕业接新的学期啊？毋是啊，迎新我是要放你到迎新拢是几月份？迎新会使叫好啦好，恁拄6月份到9月份，想要迎新的拢写袂，拢会使啦。迎新毋是伫迄休热时阵办的暑假嘛？毋是哦，是学期开始9月份哦。无一定啊，每一个系拢无共款啊。我都无赢过吼。你迄可能是迄暑假的录影迄啦。啊，迄啥物小琉球赢王是几月？你也蛮菜头粿哦。菜头粿叫你啦，有啦，我知啦，咱迄间有讲啦。好啊，时间真正差不多啊，会当来收尾啊。好啊，耶！好，那呢，今仔日的节目就到这，感谢大家收听，后礼拜请继续收听。有啥物要配信，做伙来听黑白边，多谢大家努力。
给他下，你这个指手真的规个拢开去，真的，趣味啊，我无食羊得啦。趣味啦。好，毋过嘛，使我想起南梦，毋过嘛想，创啥？毋过嘛，马苏啊，当然哦，这解解好不好？毕业典礼，悬的吧？咱头前已经录较济啊，即摆在你查伊是毕业甲毕业典礼，总算是等到毕业期间，创啥？讲毋对去。典礼迄工，你想要聊迄个字？哔哔哔哔哔，迄条歌版就哔哔哔哔哔，好，停，时间无够啊，基本就欢喜甲困袂去。我笑出来，你是个我是嘞，都是句啦，哪像是好我，哪像是好我甲好嘴。哎，是啊，刚才我都练出来。阿公歹势，其实旧年我才打硕士毕业，这个列出安那啦，毕业对。我上怀念的毕业旅行，怪旅行，因为迄是我头一摆甲厝里的人困做伙，毋是。你甲领导人困做伙去啥物旅行？可能是无放心囡仔一个人。创啥？定来啊！个人也爱定来，差不多我中昼就到游乐园啊。这人很远。我都捌用。卖闹，就是要来耍刺激的枕头大战，枕头，对，就是要来耍刺激的枕头大战。伤挑工个吧，枕头大战巴啥啦？就是要来耍刺激的枕头。安尼啊？你病啊？来呀！就是要来耍。做啥？我一直想。你个正经好无？创啥跟你开？想要唱歌，搁想要讲笑话？到底？好啦，歹势，这段旅行嘛顺利结束啊！我无声。你考啊！麦考，心爱的麦考，请你将我把袂记。我是队虎哥哥，你对你唱歌。唔知因有甲队虎哥哥拍无？听讲迄队虎哥哥，这是国小的行程呢，安尼犯罪哦。做朋友尔啦。好。